先试一下第一首那个《快乐伙计》。喝多了，现在有点像。还好吧，这可以再往上打一点，打到这个地方。OK， 再上一点。正好遮盖一下黑眼圈。好。
不然黑眼圈和这个腮红同时存在，就像是很疲累、很疲劳的喝多了。嗯，啊，再我来一杯。哦，干了，那，哎，你好小子啊！他跟上牙刷了，怎么还？对，用这个。马上就他给我脸部进行一个深度清洁，拿牙刷清洁一下。兄弟，是什么让你突然有这个灵感？啊，我觉得今天很美式。美式的那种就是比较，甜一点的啊。我朋友了，对不对？要分了。对。哼。你没有你，我不会连你的所谓。哎，你们现在那个P哥呢？不是，我只是这么跟你说啊，你明天我觉得你可以去试一下。我二十，哎，跳吗？跳了。我是个不唱跳的人，我是个逼我唱跳，我就那上吧，干吧。黑怕不是？是啊，没办法说黑怕。唱跳出来，然后那个性子哥，最后面还是唱跳，性都跳过。记得跳吗？对啊，记得跳。我们有什么资格不跳？都跟我跳！我的天！哇！